来，四消哈，我去，68万是不是？忘记了，那数字忘记了，一定是占80万 GG 是不是？少消一颗星珠，哇！天降星珠，这运气算好的。这是刚自己手误啊，不过 我算运气好了，以各位的手短应该没有问题啊，好不好？反正我可以过，你就可以过了。帮关羽报仇，张飞是……哎、欸，我刚刚讲张飞是不是？是这样吗？刘备要帮关羽报仇，但是张飞那时候为了……怎么讲？应该说求好心切吧。所以处罚了自己里面的人，我记得是鞭子来的，对啊，啊就被自己底下的将士害死啊。然后死之前他眼睛是睁很大的哦，对啊，他们要暗杀那个谁，那个张飞啊，就张飞睡觉是这样睡的，啊，张飞是这样睡的，孔明拦都拦不住，对啊。却没有用啊！而且那时候孔明知道那个那谁，等一下、哦，孔明知道大军驻扎在那个那种鬼地方的时候，赶快叫人去阻止，可是已经来不及，对吧？对吧？因为他跟他手下士兵讲说，如果没有达成什么任务的话，好像是 要给他死刑嘛，是不是？啊，求好心切啦，因为也是为了二哥的关系嘛。范江和张达，哎，这么厉害，连名字都记得，我不记得了。实况，妈干，喝酒误事，叫马良。铜鼓何人出现三国时代？新报七二三，现在就不会被续吧？信演员真哇，你那个不是处罚，是 喝醉 打下的啊，打下属不是算是处罚。而且最后是不是有说，假如你任务没办法达成的话，就是像我讲的，可能就要给他们 game over， 对不对？是这样吗？有没有人可以完整的报记那个那个故事这样是不是？有看三国 YouTube 做直播，那个有看，可是没有看完整。我其实我是看小说的。对，《三国志》其实我是看小说，还有看漫画的。很好看啊，《三国志》真的很好看。关羽是我最喜欢的，因为讲义气。关羽，哎，你知道吗？曹操对他多好啊，他还是不辞千里的去找那个刘备，然后最后在赤壁之战，也是他放逐曹操的，因为他欠曹操一个情。我讲这个人真的是很重义气啊，这个时代重义气的人不多啦，各位如果身边有这样的朋友要珍惜啊。恭候一重电击哦，那也还好，没什么太大危险。欸，你有没有觉得我用这队有点简单啊？会有这种感觉吗？我怎么觉得我用的是不是太简单了？我可以过，你们应该没有问题。欸，直接走了，欸，怎么办？对啊，全白盔甲来吊悼念那个关羽，对啊，关羽曾经照顾落魄的关，曹操照顾落魄的关羽啊，对啊，那故事很感人呢，我到现在都觉得还是很感人。我要看，然后你这个用的是没什么屁用啊，因为我放了一只来打将了，无所谓，因为你现在这只开了，它是转不动的，你懂吗？不用开龙哥，哦啦哦啦哦啦 ，KO， 张飞一尾巴要求在三天之内办起来，三天无法完成突破的，性命难保。对啊，翻张两件性命就会完毕，把他 KO 啦，对啊。
啊，不是有打吗？我记得有打。OK OK。水人双成就哦。